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小南。有一种疾病呀，没有到了绝症的严重性，但是它严重了，影响了你的日常生活，它就是随时随地的漏尿。漏尿并不罕见，只不过这个话题比较尴尬，很少呢会有人讨论的。然后患有漏尿的人数呀，其实也是不少的，据统计约有1亿人。尤其是在咳嗽、打喷嚏或者是大笑时，都会不受控制的流出尿液。很多人呀都以为这是衰老的现象，都在默默的忍受。其实这个问题呀是完全可以治的。那想要改善，首先就要知道出现这个问题的根在哪儿。那导致漏尿的原因其实有很多，主要呢是跟咱们骨盆底的盆底肌有关。盆底肌的松弛就是导致漏尿的主要原因。一般像女性产后或者是生育次数过多，以及老年人的慢性咳嗽、长期便秘，都是导致盆底肌松弛的原因。那该怎么解决呢？第一点呀，就是锻炼，通过强化盆底肌，可以有效的改善漏尿的症状。然而，最好的运动其实莫过于提肛运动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搓骨道。具体的实施方法是有规律的持续向上提收肛门2到6秒，松弛休息2到6秒，如此反复10到15次，每天训练3到8次，要坚持8周以上或者是更长的时间才能达到效果。再有一个办法呢，就是补肺。有一些患有慢性咳嗽的老年人，除了积极的锻炼盆底肌之外呀，还要注意肺部的治疗。那这就要说到中医上的一句话了，水之上源，可通下调，下疏膀胱。因此呢，肺脏的健康与否，直接关于小便的控制情况。那接下来给大家分享一个茶饮，用到的有桔梗和蜂蜜。桔梗呢，一次不要放太多，5克左右就可以了，再加上一点蜂蜜，在一起冲泡后饮用就可以了。这个茶饮方呢，适合那种咳嗽不是很严重的人。那如果是咳嗽严重的，建议你要就医，换一种方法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分享就为大家讲到这里了，希望每一个有漏尿的朋友都能够顺利的治愈。喜欢我讲的视频可以加个关注，如果你还有其他健康方面的问题，可以在下方的评论区留言或者是私信我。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咱们下期视频见。